今天是中秋节的第一天，我并没有回家，我来到了一个距离回龙观有大概几公里的三四公里的地方，这个地方叫做温都水城。我是通过骑这个共享单车到这里的。然后让我很意外的是，这个地方会有周围会有两所大学的校区在这边，一个是中央戏剧学院，另外一个是北京邮电大学，他们两个是相挨着的。然后呢，就在这个两个大学的周围就是这个水城广场，看上去还是挺震撼的，挺壮观的，因为它很高嘛。可以看到我的身后就是它的这个广场的一个斜坡。从那个画面中可能没有办法直观的感受到它有多高。一会儿我上去的时候看一看这个在上面这个整体的这个景观，它能看到多远，就能有一个大致的感觉了吧。我现在就在往上爬，一会儿我们爬上去再看一下那个时候的景色。这个就是它的顶层了，可以看到顶层还是有几个人的。我现在在它的一半吧，爬上去应该不需要用多久的，这个斜坡还是挺好爬的。我现在在一步一步往上爬，上去的咱们再看一下从上面俯视下边的一个情况。是我站在一半的时候看到的景象，在站到它一半的时候可以看到远处的这个水城的这个活动的建筑的一个主体。因为今天的天气还算可以，只是有一些云吧，天空没有那么的透亮，但是今天的整体的气温也不算很高，所以今天的人还是不错的。在远处你看到的那个这个地方就是中央戏剧学院鸿福校区的正门了，在它的左侧这个地方就是北京邮电大学鸿福校区的一个，这应该是一个侧门吧，因为它看上去不是很气派。我脚下呢，就是脚下的内部呢，就是这个水城广场的主体，里面会有很多的商铺，在最下层还会有超市。还会有一些电影院，有一些休闲的健身房相关的一些娱乐设施。我现在快到这个最顶端了，但是有一个直观的感受，就是这个坡度会越来越陡，我现在有点拿手机都拿不稳了。但是快了，因为可以明显的看到后边的人变得越来越小，然后周围越来越开阔，大概还有五分钟就会到了。这就是在最顶端看到的所有的这个景象了。在最前边，我们刚才在中心的时候，就是在中段的时候，只是可以看到前面这个活动建筑的顶端。在我们现在这个视野内呢，可以看到最远处的竖立起来的那个塔，这个塔指的就是这个地方，就是奥林匹克中心的那个塔，奥林匹克森林公园的那个塔。然后在它的左侧也有一个建筑，这个是北京的新地标中国尊，也是在朝阳区的一个最高的建筑了。所以在这个地方可以看到很远很远，因为今天的能见度不是太好，但是也可以看到很远很远的地方。然后接下来呢，我们看在右边的这个酒店的后边就是修正集团的大楼，刚才我们也没有看到，现在也是可以看到，在它的正对面，就修正集团的正对面，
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的中央戏剧学院的红湖校区跟北京邮电大学的红湖校区。刚才呢，我们可能只能看到它的这个正门，现在也可以看到他们后面的这个建筑的轮廓了。所以这个地方还是比较的高的。我们现在可以看一下广场上的这个人，这么一点点了。刚才还是很高很大的。我肯定会疼。